以前是混不下去的人就会往东南亚跑，如今混得好的也经常去东南亚，因为在其他地方实现不了的事，在东南亚都已经常态化。在2021年亚洲20富豪家族排行榜上，有7个家族是来自东南亚，甚至在富布斯的个人富豪榜上，也有不少来自东南亚地区的巨富们上榜。马来西亚首富郭鹤年、泰国首富谢国明、新加坡的郭令明、印尼的皇室兄弟等等，你们是否已经发现东南亚的富豪们为何大部分都是华人面孔呢？华人在各个东南亚国家都是为数不多的族群，像印尼华人只占有4%，泰国华人只占不到10%，而菲律宾华人只占有2%。可是这些华人财团却控制着菲律宾45%的大公司，印尼20家中最大的企业有18家，控制着泰国10家最大的企业中的9家。这个数字对比是不是有夸大的成分呢？其实这数据已经是相当保守了。那么究竟东南亚是什么原因产生华人巨富呢？这些巨富们为什么恰恰好是华裔居多呢？耐心看到最后，或许会有改变你对东南亚华人巨富的认知。东南亚一直都有一种魔幻主义的既视感，表面上现代社会的种种都可以在这里随处可见，但是骨子里却保留了古代的传统和风俗。以前是混不下去的人就会往东南亚跑，如今混得好的也经常去东南亚，因为在其他地方实现不了的事，在东南亚都已经常态化。如果追溯历史，是早在16世纪欧洲殖民者来到东南亚之前，当地各个区域就已经有大量的阿拉伯人、印度人和华人的移民到了这里。但比起像美国土族印第安人被灭绝的下场，东南亚的土族至今仍然是各国人口中的大群体。以马来西亚为例，目前马来西亚人口比例为马来人是69%，华人23%，印度人7%。这是一个由各个民族组成的一个国家，它既是历史政治的遗产，同时也凸显了东南亚的特殊性。早期不少移民者进入东南亚定居后，都与当地形成一种自然而然的分工。比如说，当地的贵族会理所当然地掌控着政治权力，而移民的精英只要依附于本地的贵族，负责帮他们打理好当地的经济。举个例子，泰国华人早期能够拥有不少的商业领域的垄断经营许可证，其实全都是泰国王室所颁发的。这些华人不仅垄断了那个时代的经济市场，到后期也都变成了包税商，只要给泰国皇室一笔固定的金额，自己就能够获得一个地区征收税款的权利。在西方殖民者入侵东南亚后，当时可以说是颠覆了原有的社会体制。在那个大时代，马来西亚是英国殖民地，菲律宾先是被西班牙殖民，后来美国打败西班牙，菲律宾又沦为了美国的殖民地。在殖民时期，东南亚也迎来了一次中国和印度大规模的移民浪潮。由于殖民者需要大量的人力来发展或开采矿产，就这样很多中国和印度的劳力被引进到了这里，也因而增加了除了土族以外的种族。殖民期间，本来外来精英必须依附本地贵族的规矩，也就这样被打破了。殖民者就这样成为了最高的领导者。西方殖民者对东南亚的影响力非常的深远，他们采用分而治之的政策，有点像以夷制夷的这个套路。
这个政策带来影响甚至延续到了今天。当时每个种族会被殖民者分配去从事不同的工作，不少中国移民来到东南亚生活后，发现自己不能拥有当地的耕地或土地，因为当时农业生意是被土族的居民所垄断，农业领域干不了，想从事专业领域也没有中国移民的份。当时的殖民者比起对黄皮肤更倾向于混血的印度人或斯里兰卡人，所以那个时候很多受过英式教育的印度人和斯里兰卡人都被委任去做官僚，帮助英国人去控制当地。直到今天，像新加坡啊和马来西亚，还有比较多数的法官和律师都是印度裔，这就是英国殖民统治留下的政治遗产。海外华侨由于没有太多选择，商业领域则成为唯一的出路。加上西方的殖民者在经济事务上更依赖于移民的精英，因为他们知道如果让土族在经济上有一番作为，将来一定会有人崛起推翻他们。所以在那个时候，不少华人都被委任领袖或者管理者，帮助殖民政府去管理大批引进的劳工，这奠定了华人在商业上的领先地位。二战之后，印尼、菲律宾、马来西亚、新加坡都相继宣布独立，西方殖民者的撤退让东南亚又恢复了它原本的权力结构，由当地土族掌握政治的权力，经济领域则交给所谓的非土族。之所以有这样的安排，原因其实很简单，各国独立后的新政府都知道自己的权力根基很薄弱，唯有扶持其他的种族让他们搞好经济，又不用担心他们来推翻自己。在这个时期的马来西亚的巨富又是如何诞生的？大家都知道云顶集团，它的创始人从1969年就获得了马来西亚唯一一张的赌场执照。要知道在马来西亚所有的赌场都是不合法的，唯独林悟同旗下的赌场是合法的。后期因为这样，林悟同获得了游乐赌王的这个称号。之后林悟同又陆续进军房地产、发电、造纸等多个领域。另一个传奇人物就是马来西亚首富郭鹤年，被大家称为亚洲糖王。他一样几十年来独占了马来西亚蔗糖进口配额的 85%， 又垄断了蔗糖加工业。从每个富豪的发家史来看，他们身上的共同点都是依靠垄断权。财富积累的过程就跟开挂一样，短短几年就完成了阶级的飞跃。很多人说我们华人是天生的商人，有做生意的头脑，这和犹太人是天生的金融家一样，不是100%的事实。有人把东南亚华人的成就归结于种族优势，甚至称为东方的犹太人，但实际情况是，犹太人之所以能够站在金融行业的塔尖，完全是因为欧洲不允许他们务农或从政，所以犹太人把全部的精力放在民间房贷上。东南亚华人巨富也是这个情况，他们在商业上取得的成功大都是权贵给予的特殊经营，他们的巨额财富则源自商业垄断。在东南亚这片土地上，华人打拼并不是想象中的简单，透过一代又一代的华人才能享受今天的经济成果。你对东南亚华人巨富有什么不一样的看法吗？欢迎留言告诉我。下期我们聊聊现代东南亚的华人商业帝国，从哪位巨富先说起，就看我们先把谁的资料找齐。我是秦轩，海外资产配置，我相信你也做得到。